大家好，我是三妹的妈妈。小伙伴看一下，我的姊姊妹妹一早晨大早爬起来在干些啥子事？在捣乱。正因为我们这个停水，已经停了3天了，衣服已经放在洗衣机放了很多天，无法洗，就是自动洗衣机哈。这个洗衣机是买了很多年的半自动洗衣机，抬出来就准备在这个操作，但是。我的姐妹们看到太烦了，给我打这哈！很多年没有你看嘛，在到修这个在给我准备菜的，我的二姐，我的小妹妹在帮我准备午餐，我的三姐她自己已经等迫不及待的自己操作开洗了，那么再不洗就没得穿的了。一大家人就是这样子，早晨起来就在这个忙忙碌碌开始干，可以排水了，你看也没倒起水里头，这个水已经。看嘛，能够流得出去了，原来就是流不出去水。这个烂洗衣机已经开始营业了，嘎。对头，已经营业了，开始工作了，但是就是有点烂，有点烦哈，小伙伴不要吐槽。放在外头的。对，一直都没用的了。黑不隆咚的。临时拿出来，解决哈。三姐。又来了，你那洗衣机又来了，你看我的家，你看我的家里好安逸。对的。好了，我是安吉了。现在你俩上街买点好吃的回来哈。你两个就潇洒我做活路啊。你辛苦点哈。这边还有一个在打点帐篷前的，看嘛。很温柔哦。在这洗碗，我洗锅的，外头是外头的，里面是里面的。看嘛，头一批衣服已经洗好了，开晾了。二一批已经放进去开洗去了，嘎。看你来洗几批哈？卖衣服的旧货市场。人工洗了也洗了不少。洗衣机还在进行中，还在工作当中的话。看嘛，最后一批衣服洗完，这是我6号雨的。长了的衣裳。我们一家人的衣服，你看挂在这个，好得刘师傅搭这个葡萄架子，不然衣服都没得挂出的。好喽，来大家做个拜拜吧，这个视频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